哎，不是，姐，不是，你家姐姐微信，你得问姐夫，对吧？姐，这就是那傻小子。嗯，对。<笑>一表人才啊，真的，给你长腿。滚哪儿去？什么档次啊？你配我姐啊？妈，你看过什么档次吗？俗话说，宅男一面墙，北京一套房，这些都是我这么多年收集的手腕雕像。 平时都看不见的，我不止展示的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低调，我不说。你就别炫耀了。对，为什么不去炫耀？炫耀你不说。对，艺术家骨子里带那股傲劲儿，就是。嗯，咋你弟弟也有面墙啊？想看呐？肯定有啊。咱弟弟买二法就自己开啊。今天我司机拉肚子。别吓死。 我啥大场面没见过，我的妈呀！小金花这都是你收藏？对，他祸害一大堆。你说我说不是一路人，不进一家门吗？哎，打住！不是一路人，更进不了一家门啊！严肃了不是？<笑>要不是你激我，我都不可能展示出来。因为你低调，你不说。对，为什么我低调，我不说？因为成功人是骨子里那股傲劲儿，不允许这么做。对，你懂我。 但是我不认呢，档次不够。咦，这小狗真可爱啊！我必须开必杀了。哎，佳佳，啊，没事，就想看看你。<笑>啊，我先挂了，挂了啊。姐夫，这好，这长得像赵丽颖。你看。 没事，我就想看看你。喂，这也好，这像张柏芝，这家伙心坎里去了。姐夫，我就认你一个，雷打不动。在这儿，别开！在这儿，在这儿，在这儿。佳佳，这谢谢人送给您的。嗯，谢谢。姐夫，一份薄礼，以表忠诚，告诉佳佳，我愿意把肋骨卸下来给她熬汤。你瞧你那点出息。 什么档次能配上佳佳呀？别，当前没头不好看。哎哎哎！哎呦我的妈！